就是说我们朗读京剧，我们一起来用华语读华语的部分。对，来。人若脱我所示的水，就永远不可得。我所示的水要在八里头成为泉源，只有八里深。华语。多多囡仔，啉我所要予伊的水的。多多囡仔，啉我所要予伊的水的。永远袂嘴干。永远袂嘴干。因为我所予伊的水。因为我所予伊的水。在伫伊的内面，成做水泉。在伫伊的内面，成做水泉。一直潜起来到永远活。一直潜起来到永远活。But whoever drinks the water, I give him, will never thirst. Indeed, the water I give him will become in him a spring of water, welling up to eternal life.Really、我们这时候用奉献来回应你。